这是上班族、小资女孩、小性感辣妹都很喜欢的款式。第一个呢，它颜色非常的可爱，很好搭配之外呢，它是粗螺纹，而且它是超级高弹跟亲肤，冰凉的料子。好，上衣的部分呢，真的看女友穿就知道多舒服、多亲肤，颜色又好看。那它本身呢，就是一个 V 领的设计，所以呢，非常能凸显我们的项链啊、锁骨啊、脸型啊，我觉得都非常非常的好看。那这个粉很淡，所以喜欢粉红色的人千万不要不敢买。它是一个粗螺纹，大概落在五分袖位置的一个超冰凉螺纹上衣。其实我把它扎起来，感觉就有点小微辣的感觉，跟刚刚粉红色的感觉好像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这件衣服的造型很多，颜色也很多。然后我觉得这个淡淡的青苹果绿色、薄荷绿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好看，而且我觉得超级修身又显白。这整件衣服啊，非常的宽大，所以它不会到很小件，大家完全不用担心。你看它是多舒适，放出来我觉得这个妈妈也会很喜欢，因为真的很舒适，而且超级冰凉巨弹的料子。好，这个蓝色我觉得搭白裤最适合不过，但是呢，淡淡的蓝搭上这样子的裤子，我觉得全蓝的 look 我好喜欢哦，我真的很喜欢全蓝的 look， 就是简简单单夏天的氛围。然后这个蓝我只能说，哦天啊，一穿上去我整个脸就曝光的感觉哦。黑色应该就是大家的最爱了，就是又黑又凉又瘦。然后呢，黑色其实刚刚我都是用绑的，其实你们要用扎的，然后或是一些上班族，我觉得穿这个黑色来说，我觉得应该会非常适合大家，大家会非常喜欢。而且呢，它也不会有走光的效果，它也不会有走光的效果哦。